注意咳嗽、喉咙痛，还是那个乌鸦，还是那个乌鸦，还是那个乌鸦呀，还是那个乌鸦呀。乌鸦一叫，就是被攻城了。鼠蛙一叫，就从被攻城了。所以啊，最近天气冷了，乌鸦一直在叫，一直在叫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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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解决这个问题啊，还得叫外星人了。要解决这个问题，还得叫外星人了。外星人了。还得叫外星人呢。地球要太冷了，现在地球上太冷了，好多户外的动物啊要冻死了，好多户外的动物要冻死了。有没有什么办法？有没有什么办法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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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动物啊，毕竟不是人呐，它们没有很好的户外防冻的条件呐，这样下去它们冻死了呀，它们冻死了呀，它们冻死了呀，它们冻死了呀。现在要么把那个地球啊慢慢移啊停下去，要么叫经济加快一点。看到飞碟啊，飞碟啊，它上岸上你就知道了，上岸上你就知道了。对，你要告知到乌鸦那边了，你要告知到乌鸦那边了，你有想办法跟乌鸦有没有个临时的解决方案呢？有没有跟乌鸦有个临时的解决方案呢？释放红外线，释放红外线，从飞碟上直接释放红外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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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飞碟上直接释放红外线。飞碟上直接释放红外线，飞碟上直接释放红外线。还有我看的学生，飞碟上直接释放红外线，温度要提高10%。直接释放红外线，让温度提高10%。你让飞碟上直接释放红外线，在飞碟上直接释放红外线，在飞碟上直接释放红外线。从飞碟上直接释放红外线。这个过来以后再调入过来，这样呢可以提高20%，这样的提高温度要提高20%，提高
高20%，如果调3个过来，可以提高30%，应该足够了啊，应该足够了。我们要说今天晚上就可以了，今天晚上就能那么来了，今天晚上就能那么来了，今天晚上就能那么来了。今天晚上就没有那么冷了。不一样。今天晚上就没那么冷，现在把你放出去。对，把你放出去。今天晚上就没那么冷。今天晚上没那么冷。对，啊，就是哎。这是那么回事。谁也好。